怎么了，小伙子？比那个我这个弯了呢。也是特别明显喽。就这一个前一个后哈，找内溜脚把这拆掉，这尖针的拆掉，不拆掉吧，一受热吧，把尖针有油会烤黑。开始找气焊烤。烤红了，这撬柜扳直。这个中一轴还弯8公分是吧？你看没？很明显，这个长的拉不推了。对，得用数据说话。对。扳直。回家喷漆哈，螺丝给上点油，可没有了。就这样啊。好。20块钱，小伙子哈。我这个螺丝。这螺丝断了是吧？地轴的盖板小螺丝，打黄油朝外挤是吧？我看似小谁这个黄油打不进去，朝外挤的黄油不朝上去，但里轴是受损。小螺丝弄小弄难卸了，拆掉看看能不能好取。看找钳子能不能拧出来，动出来了，拧出来了，一个小螺丝。上手，好了，师傅弄好了。10块钱。怎么了，师傅？开架开了。我看这哪来的呢？油还不能开还。我看什么开了哈？前头这个方向，头这个断了。我找人焊也没焊住，就这个点那个。开干，拆供暖台。就让这绳掉下来了，不拆了不好拆。好，这好牢固了，铁条给解开。哟，刨子还是木匠man。年轻人他都不认这东西了，他一旦裂开口之后，你管子你合不上去，管子你也合不了原位，必须嘎这个口朝这扳上才能行。你过来压着我看看正不正？管，我开始焊啊，先连接好才能再想后法。行，哎，这是骨头朝那睡觉的，那不能行。开始焊啊！两块铁板给加固一下。好，焊好了，30块钱。